你现在还年轻，去见你想见的人吧。趁阳光不燥，微风正好。趁你还年轻，他还未老。我是林满，写首心有道的一首《流泪》送给你们，么么哒。趁微风还正好，趁年轻他未老，别再想着去逃跑。你应该去祈祷，趁阳光还不燥，趁微笑他心跳。你是救赎他的药，还剩多少骄傲？秋风起，残叶落，别担心再犯错。几年青春都走过，你就别在此错过。这本书谁看哭谁看哭，撒泪珠，万物都在慢慢复苏。你应该去在乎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眼笑心跳，尖叫良药，年轻不老，繁星祈祷，等他鲜花忘掉伤疤。这首歌还没完，这片天还很蓝，他在等你把家还，等着你去太极轮。那条路还没走，别消失在路口，他为了化身小丑，别再让他发抖。因为你拿起笔写天下，写风雨，漫天樱花为你许，都是为了你自己。走了走，停了停，那份情不想赢，他等你等到天明。你应该陪他步行，黑夜繁星故事聆听，词作结晶，冷冰内心笑容重逢，道路相同，夕阳变红，神情从容，相思剧这颗心谁来补？哪怕前方万人堵，你就是他的归属。那扇门那个人为了谁丢了魂？他的故事没人闻，你该记得他心神，把名字写满纸。这份情没到此，伴随你慢慢行驶，也不该到此停止。趁阳光不燥，微风正好，趁你还年轻，他还未老，去见你想见的人吧，别留下遗憾。